Hello， 我是阿怪，今天要介绍家园异星与猎人。家园异星与猎人是一款独立像素废土风的角色扮演游戏，主打冒险策略玩法，采用像素风打造一个与众不同的废土世界。故事的背景在星球环境日益恶劣下，人们生存越加艰难。为了防止最坏事情发生，人们建立了星环。就在逃离的过程中，无数的古落被迫分离。若干年之后，人们再次回到这个支离破碎的星球，但是如今这个星球已经变得完全不一样。玩家将扮演猎人，在往返星球与星环之间完成各种艰难的委托。游戏主打的就是即时的战斗模式，玩家在游戏中可以控制角色的移动，也可以控制角色对谁做攻击。在战斗上面也有多样的策略玩法，像是我们辅助角色被攻击的时候，就需要暂时去攻击对手来吸引仇恨值。而在游戏中也有很多的职业特性，辅助、坦克、治疗、输出等等，也能使用每位角色的专属技能，在搭配上面就非常有特色。另外在战斗上打怪物的时候，也会有机会掉落物品，在靠近的时候就会捡起来，之后就可以使用这个武器的技能来做攻击，不过只能够使用一次，之后就会消失。所以每个角色就会有一个技能，还有一个物品栏位，后期再达到一定的等级，就可以开通不同的技能，在战斗上面就会变得更加丰富。像是前期的坦克就会多一个嘲讽技能，就可以针对敌人去做使用，也就不用再去拉仇恨值了。而在装备上面，装备不同的武器与防具，除了外观变得不同之外，在攻击方式也会有所改变，后期也会有多样的 BOSS 可以挑战。游戏整体故事的剧情做得非常好， 2D 像素风的同时也有一个完整的世界观和故事背景，剧情上面也完全不拖泥带水，叙事的方式也能调动玩家的积极性，让人家更想看下去。目前游戏已经上市了，那我们看一下游戏的画面吧。Hello， 我们要开始，我们将玩的是《家园异星与猎人》。我把声音关小一点。这个是一款废土像素风的 RPG 游戏啊，不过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画面，算是蛮有趣的。然后先说一下，这游戏已经目前在台湾已经上市了，所以有新观众可以直接去下载。那其实因为像这种游戏啊，它可能是代理商带进来之后啊，它就没有在做特别的算是推广啊，所以就比较少人知道。不过整体之入版的话是刚上市一段时间而已，一小段时间而已，我记得之前好像有测试过，可是我没有剪出来。然后台版终于上市了，我们要赶快来玩。我记得它有点那个回合制，但是是那种即时回合制的那种概念，不知道试看看。哦哦哦，怎么那个人很像都是戴面具的，很像在学习一个东西哦，漫威哦。好，我们来操控拖移攻击。我是可以移动其他位置吗？不行，只能移动到人身上，对吗？对吗？只能移动到人身上。我帅，他刚刚还把他抓爆他嘞。他是盾牌，他是辅助。好。我们可以控制说我们要治疗哪一个角色，然后他就可以过去电爆他。好，守好，守好。看来要使用技能了。哇，他有人物的技能跟武器技能呢。我看到这里有一个武器技能。他们在这里。没有，是两个角色，所以是两个角色的技能。哇，这个氛围感，等等。哇，还有吸仇恨这个感觉，很酷哎！自己咬他了，靠腰还可以拿别人的武器做技能，超帅！
也太多东西可以捡了吧？点点点，捡巧的枪，这样可以捡人家的武器使用，我觉得这蛮有特色的。我们要到达飞机那边，掉到狂徒的营地当中。哦，得到了一个强大的辅助。我们这边是不是有很多的地方可以走啊？我们要绕去哪？哦，他直接叫我们绕下面。好，也没想到那么感觉起来还蛮好玩的。得到了新的装备，来，我们装备起来。装备之后外观也会完全不一样，酷哦。然后被动技能也会完全不一样。靠，非常的有特色。冲破这个旧地方，来，我们继续下一站。哎，等一下，他是不是关押着别人啊？靠腰进入关卡。哦，这个是干太远了，打不到。哦，原来用那个捡到的武器是这样，可以使用一次的英灵之枪。快跑啊！盾击可以打断那个技能啊。哇，好有特色这个东西。他还写战略性转移。啊，糟糕。捡啊！打断他的技能，怎么会有其他人来啊？他如果战斗这个速度快一点，是很有 feel 的。好及时哦！战斗非常非常的有技巧。我们得到了装备，得到了一个强大的机器人，叫二号。来，继续。
氛围感好好玩哦。一个是全力输出，我前面这个要一直去吸那个嘛。没有人啊。还抓人家来摔，有点屌。他自己的技能呢？来，我们要来坐飞机了。哇，直接离开这个地方欸。这里还写一下黑珍珠游戏诚意出品。哇，帅爆。你们这样解释的。原来是五年之后了欸，好酷哦。哇。专心看的话，这个氛围感啊，这个文字啊，跟那个音乐的步调，所以接下来的旅途都是过往的回忆了。真的哎，战士回忆篇章，《荒原寻母记》。来，我们哦，它有一个简单的挂机收益啦，也好。噔噔噔噔噔，真的很废土，又有点赛博朋克的感觉，就是像素的赛博朋克。哎，我们往前吧。好，新的关卡，有够帅！我们是不是可以先看一下装备啊？因为它是前方前排嘛，然后接下来就是输出，一定要给它好一点。然后我们这辅助呢，就不用管他了，他就负责治疗而已。好，来 ，Go！ 下面那个图真的很可爱。哎，等一下，你看我那个穿完装备之后，整个人都不一样啊。必杀技哦，有一个必杀技哦。
哇，为什么他可以开启必杀技啊？超帅！来，撞飞他们，往后走。战斗超好玩的哦！我们学会了一个可学的一个新天赋，来，我们看一下哦。要五级的时候才能学，它也可以哦。它有一个嘲讽技能。他咧？欸，他有吗？都是被动。好，双重施法再加任意技能，嘲讽成功。嘲讽。哇，更好用欸。Ooh.